第七章，其他企业重组方式。我们还是回到我们的课程结构图，最后呢，我们讲一下第七个模块，就是企业的其他的重组方式。在前六个模块当中，我们呢都是讲述了关于并购的相关的问题。那么在第七个模块呢，我们会简单的介绍一下其他的重组方式。我们在本学期开学的时候，就向大家介绍过，实际上兼并收购就是一种企业的重组方式，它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企业的重组方式。但是呢，在现实当中还有一些其他的方式啊，同样呢也会影响到企业的结构性的变化或者企业的边际性的变化。那么在最后一个模块当中呢，我们会把这些其他的有可能发生的企业重组方式简略的向大家做一个介绍。什么是企业重组？首先，我们还是来看一下企业重组的定义。企业重组是指企业通过改变其业务或者财务结构来提高企业效率的一种策略。那么，通过这个定义，我们首先看到它的动机呢，它或者是说它的正确动机呢，是应该提高企业的价值，提高企业的绩效。它的具体内容呢，应该是改变企业的一些业务或者财务结构，最终呢实现提高企业的经营的效率、经营的绩效。那么我们之前花了很长时间学习的兼并收购，就是企业的重组的一个很重要的部分。那么对于一个并购公司来讲，它可以通过并购改变它的资产，改变它的业务范围。他可以购买一个新的公司，这个新的公司可能从事其他的业务，这样呢，通过并购，原先的并购公司就可以扩大它的业务范围。那么，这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非常典型的重组。所以，我们说并购呢，实际上呢，就是企业重组的一个很典型的案例。那么，我们说重组呢，它是通过改变企业的业务或者财务结构来提高企业的一种策略。那么这种改变呢，可能是增加，也可能是什么，降低或者是减少。总之呢，希望通过各种各样的改变来最终体现企业的效率的增加、价值的增加。重组呢，也有不同的种类。首先，最典型的一种重组呢，就叫做业务重组。那么，对于一个企业来讲，它会涉及到不同的业务板块，它可以通过兼并收购、企业分拆等等具体的形式来改变它所经营的业务的范围。这个范围可能是扩大的，也可能是缩小的。总之呢，它可以通过这些手段来进行业务重组。第二个呢，是财务重组。那么实际上，企业可以通过借债，可以通过发行股票或者回购股票或者上市来改变公司的财务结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呢，我们就叫这个企业在进行财务重组。第三个呢，是资产重组。那么资产重组呢，是指通过出售或者分拆，或者合并收购不同的资产，导致呢这个企业的资产结构可能会产生一定的变化。第四个呢是组织重组，通过改变组织结构企业的内部的结构管理系统，比如说子公司、分公司和总部之间的关系是更横向啊，还是更纵向啊等等，来进行一个组织上的调整。那么这个组织上的调整呢，就叫做组织重组。在现实当中，重组的案例呢非常多，比如说联合利华曾经宣布进行品牌的重组。那么联合利华呢，之前有特别多的品牌，有1600多个品牌那么之后呢，他宣布一个重组的计划，要把这1600个品牌呢，这个重新的削减，
最终呢就放在400个重要的品牌上。此外呢，像宝洁公司也进行过很多相关的这种重组计划，重新布局市场啊，重新布局这个企业的组织啊等等。实际上我们可以把企业的重组行为呢分成两大类，一大类呢是剥离性的重组。那么这种剥离性的重组可以是剥离资产、剥离业务等等。那么这种剥离性的这种重组之后呢，企业的边界会收缩，会减少，那么这叫做剥离重组。另外一类呢叫做增加型的重组。那么通过这样的重组呢，企业的资产可能会增加，企业的规模会扩大，企业的边界会扩大，它的从事的业务范围也会扩大。那么这一类重组呢叫做增加型的重组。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小节当中的内容。在这个小节当中，我们主要介绍了重组的定义。对于企业重组呢，它的动机应该是帮助企业提高效率。那么它具体呢，是指企业通过改变它的业务结构、范围、财务等等一系列的相关内容来提高企业效率的一种策略。我们可以把企业重组分成很多不同的类型，比如说关于业务的重组、财务上的重组、资产的重组、组织上的重组等等。我们可以把企业的重组按照它的方向分成两个大类，一个大类呢主要是指剥离型的重组。那么在剥离型的重组之后呢，企业的规模、资产的多少、业务的范围都会减少、减缩。第二类呢叫做增加型的重组。那么重组之后呢，企业的规模、范围、业务等等都会增加，